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就直接开始写这一部分代码啊。那当然了，我们还是直接先复制一下之前已经写好的代码吧，因为里面涉及到很多模块，我们要一个一个写的话，这个就太费事了，是吧？好在就是我们现在基础知识都已经有了。我们因为涉及到了这个 I-C 跟那个1P 我们要做通讯嘛，我直接用最后的这个吧。我直接用 I-C hardware register 啊，直接把它复制一下。这个就是 EX06。那现在的话，这会比较复杂一点，这已经不是前面的那个 LED flow 了啊，我这个叫 complex LED flow 吧，复杂流水灯啊，大家其实知道就是花式流水灯啊。好，我把它先复制一下，接下来把里边的工程名字也做一个更改，复制啊，这些不必要的东西都删掉了。然后这里边肯定该有的模块都有了，好像我们也不需要新增什么样的文件和目录啊，我们就先按照这个来处理吧。如果有用到额外的东西，我们再加啊。好，接下来我们点开看一下，那这里已经勾上了 microlib 啊，然后后边我们可以做那个串口打印了。debug 这里直接改成 SDLink debugger， setting 这边勾上 reset and run，pack 去掉 enable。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先创建好，基本的东西都配好，打开 VS Code。接下来我们打开 VS Code。好，那接下来我们重点的要处理的代码，我们就先直奔主函数吧，因为大家想到我们核心的这个逻辑肯定都是要在主函数里边实现的嘛，对吧？我先把这个后边的这些测试啊都删掉，啊。那这儿的话也不是什么软件模拟实验开始了，大家应该想到这是我们的花式流水灯，我们就叫欢迎使用上硅谷花式流水灯，加一个感叹号啊。那当然了，上面的这个初始化，大家就会发现这个需要做的初始化就多了啊。那接下来我们应该还得用到 LED， 这肯定要有啊。然后 include 还需要有 key 相关的这个支持，也应该要有，串口也要有，另外M24C02 也要有。我们只引入它 I-C 是底层是吧？ I-C 就可以不引了啊。所以前面这里有初始化，那就是 LED init 把它做一个初始化 ，key init 也做一个初始化。我们现在暂时能想到的，把它们初始化完了，应该我们的功能模块就都有了是吧？这个是基本的啊。那当然了，大家也可以我们先来这个编译一下，看看这个没什么问题啊，确保我们这个是能跑的。来，先运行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欢迎使用上硅谷花式流水灯，没问题是吧？现在是一个正常的状态。然后我们现在的首先想到的要做的第一步操作干什么呢？是不是先处理我们这边的第一个需求啊？核心需求。通过串口下发我们当前的这个流水灯显示序列，然后把它做一个解析出来之后，那就相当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用了嘛。所以啊，在这儿我们先得定义一些用到的全局变量吧，因为大家知道在这儿的话，串口可能用到很多东西啊，然后我们先把它可能用到的东西先定义出来，所以我们先定义全局变量。第一个全局变量，其实我想先定义我们的那个数组啊，我先把那个 LED 灯数组定义出来吧，因为后面有可能频繁好多地方都需要用到啊 ，LEDs 嘛，其实就3个啊，我们不给这个3也行，大家都知道了 ，LED 1、LED 2和 LED 3，先把它定义出来。然后接下来要做串口那边的通讯，大家还记得我们如果要用这个中断方式去进行接收的话。那是不是我应该有一个全局的接收缓冲区 buffer， 然后给一个 size， 另外要两边做通讯的话，是不是应该给一个比方说 is over 这样的一个结束标志啊？这样的话我直接通知，不用在中断服务程序里边做具体的处理嘛？那所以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相关的东西都定义出来啊。unit 8-t 定义一个 buffer， 那我们还是定义成100吧。其实大家知道不需要100啊，它总共就11个字符嘛，是吧？我们还是习惯定义成这样吧。然后 uint 8-t size， 那其实大家知道，默认应该正常情况下接收到都是11个啊，但是有时候有特殊情况，比方说我们说我想给一个0，直接把它清掉是吧？这样也是可以的啊，所以还是给一个 size 不停的接收。那另外还有就是
uint 8-t 给一个 is over， 比如说这就相当于是我们接收完成啊，接收完成的标志位啊，标志变量啊，其实是个变量啊，这是我们基本的一个定义，跟串口这个收发有关的啊。除此之外，另外我们是不是还需要把它解析出来，保存到一个二位数组啊？用二维数组保存解析出来的3组流水灯方案。哎，那所以我们流水灯方案的话，大家能想到里边我其实直接可以用 uint 16来存每一个灯，那存的我甚至可以不存那个什么1、2、3，我直接就存这个 LED 1、LED 2，是不是更简单啊？如果我能把它存成 LED 1、LED 2的话，后面提取的时候是不是直接亮灯灭灯直接用它就完了呀？前面麻烦一点，后面就会更简单啊。哎，那所以我就定义成这个 uint 16吧，然后就是叫做 plans， 大家知道它是32是吧？哎，初始的时候没有任何的值，直接放在这儿就完了。然后大家能够想到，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应该跟那个 usat 有关了？先来处理 usat 相关的事情啊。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 usat 这边的话，哎，我们这样吧，先把这个全局变量是不是先拿过来呀？因为 usat 这边肯定那3个是都要用到的嘛，我们直接把它定义到 usat 点 h 里边来。这边是不是得做一个 extern 引入啊？外部变量啊 ，extern。哎，那同样下边这个 is over 也是 extern， 直接先把它引进来，然后接下来啊 usat 这里我们之前这个好像还没开中断，是不是？这个引入的这一块，大家如果要是已经用过中断的话，那就不用配了。如果我们这儿没配过中断的话，是不是还得先打开中断呀？对，我们接下来是使能中断。我们现在用到的就是接收嘛，接收是不是应该是 rxNeIE 和 idleIE 啊？一个是判断一个字符的接收完成，另外一个是判断整个字符串的接收完成，空前真嘛啊，所以 usat 1，接下来我们是 car1，做一个置位啊 ，usat car1里边有那个 rxNeIE 就这个对不对？另外 usat 1 car1 还是在这儿 car1 置位 usat car1 里边有 idleIE 对吧？哎，就这2个都要做一个置位，使能中断。哎，那发送的话，当然我们就不要开启了啊，直接接收就完了啊。然后这个配完了之后，不要忘记还得配中断的话，是不是还得配置 NVIC 啊 ？NVIC 这个大家应该更熟了是吧？已经做过很多次了啊。set priority grouping 是不是先给一个3啊？全部我们的第3组这个配置模式是不是全部都是抢占优先级啊？然后接下来 NVIC set priority 设置当前中断请求的优先级，哎，那这个又得去找了啊 ，type 是吧？IRQN type， 大家看到是不是就是 usat 1 IRQN 啊？直接找到，大家也可以复制之前我们直接之前已经做过的那个方案是吧？把它比方说随便给一个优先级吧，好像没人跟他做这个抢占啊，只有他是中断嘛。哎，哦对，还有那个我们的 key 啊，那但是无所谓，大家想。应该你不太可能同时这边要发这个串口，同时那边按那个按键是吧？那就算是他那个有抢占，他不能抢占也无所谓是吧？稍微等一会儿嘛，这个应该是不会受到影响的啊。我们其实主要就是这2种中断。好，那这边 NVIC 设置了这个中断优先级，另外是不是还得 NVIC enable 做一个开启？哎，直接把这个中断号放在这儿就完了是吧？这就是我们对于这个基本的一个配置。那后边是不是得写那个中断服务程序啊？其实大家知道前面我们这个什么接收字符串，还有这个发送字符串，还有这个接收一个字符，是不是这些都可以删了呀？本质上这些都可以删了啊。我们这里啊，我就不要删了，注掉吧。本质上来讲，我这里都可以注掉了啊。但是发送一个字符不能注，大家知道为什么呢？因为发送一个字符，是不是我们使用串口做那个打印输出的时候，重写 F 的 C 这个要使用调这个3叉呀？你这个不能注掉啊。当然了，你这边如果要注的话，我们点 H 那边
也就应该注掉，就后面这3个是吧？这3个是不是都注掉就完事儿了呀？我们根本就没有用了啊！我们现在核心代码其实就是中断服务程序，中断服务程序 void， 哎，那名字大家如果没记得的话，是不是我们还是到这个中断向量表里边来找呀？哎，大家还记得啊？直接到后边找到 usart1 IRQ handler 就是它，给过来，里边那是一个 void， 没有任何的参数。接下来我们判断是不是直接就是 if 判断是哪种中断就完了呀？哎，这里边的判断标准，那当然是 usart1 用它的 s2 做一个谓语。哎，那 usart s2 里边有一位叫做 rxne， 这是不是单独一个字符接收完成的标志呀？好，那大家知道这是接收到一个字符，放到哪儿去呢？就放入是不是接收缓冲区啊？就放入缓冲区。我们不是 buffer 吗？全局的嘛。哎 ，buffer 具体哪个位置呢？对，有 size 呀。而且大家知道后面 size 要加，我是不是直接 size 加就完了呀？这种写法大家知道吧？就是我先放到 size 位置，做完这步操作之后 size 再加。哎，那我直接合到一步写了啊，直接这么写。哎，后面那就直接把 usart1 的 dir 读出来，然后接收放到缓冲区不就完了吗？哎，那所以就是这么做啊。这是一个字符，那 else if 啊，我可以直接 else if， 因为他们俩是可以分别判断的，是不是？而且是一套逻辑啊，都是接收嘛。然后接下来呢就是 usart1， 同样还是 s2 里边有一位叫做对 s2 idle， 哎，那这一位 idle 位如果检测到空前针的话，那是不是字符串接收完毕？那我们是不是要直接置位我们的那个标志位啊，是吧？就是置位标志位，就是那个 is over 嘛。另外注意还得清除 idle 标志位，对吧？哎，那所以在这儿我们就是我们先清除吧，一上来就先清除是不是得读 s2 再读 dir 呀？哎，大家记得啊。所以在这儿的话那就简单了啊。我直接 s2 已经有了，现在是不是直接读一个 dir 就完了？读 dir 清除它，另外 is over 本来是0，我直接赋个1不就完了吗？哎，直接给一个1。好，然后接下来这边已经搞定了，串口的这个中断服务搞定了。那大家知道接下来我是不是主函数这边是不是在这儿啊？ while 循环里边，那我就可以判断了 if is over，如果说我现在真的已经接收到的话，那怎么办？大家其实想到了啊，按照我们的那个要求，它其实还得往那个一方 PROM 里边写呢，是不是？对吧？哎，那就保存到一方 PROM， 尽管这不是我们现在的重点，但是大家想到我顺手就做了，是不是就是调个函数的问题啊？直接调一下函数把它写进去不就完了吗？哎，所以这个其实本身是很简单的啊。另外我们还要做什么？另外是不是还得就是首先啊，我现在 is over 已经过来了，我得解析里边收到的那个数据是吧 ？buffer 里边的数据啊，然后解析出第一套方案来进行流水灯的展示。另外是不是还得清除我们当前的这个 size 和这个 is over 啊？大家记得一定要做这个操作，对不对？就是清除标志位和 size， 要不然你下一次没法接收了嘛。哎，那所以我们先把这个先做完啊。好，然后下一步操作那就是解析当前的字符串，其实就是方案嘛，是吧？然后使用，那我们先解析吧。然后下一步是采用第一套方案展示流水灯。哎，那所以其实整体来讲，我们是这样的几步走啊。哎，大家看一下保存这个简单吧 ？M24C02 是不是直接要做一个 write 呀？你是一串字符，那当然就是 write bytes 了。write bytes 里边，我们首先那有一个，它得有一个起始地址嘛，是不是？我们得给一个，就是 write bytes 首先要给一个 inner address 呀。内部你从哪儿开始写嘛？这个我们就自己定义吧，从0开始得了，是吧？
这个无所谓啊，你可以把它定义成一个全局的一个常量啊。我们就默认从0开始吧，0x00最简单嘛。bytes 是不是就是 buffer 呀？然后它的 size 不就是我们这儿的 size 吗？就是这个长度嘛，直接写进去完事儿。所以非常简单啊。下一步是清除标志位，那就是 size 等于0，然后接下来 is over 等于0，不就是这样做吗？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这个事情其实就是这样那当然了，如果说大家想先把这一步先告一段落，先想测试一下的话，我们可以做一个测试，因为后边的话就得解析字符串，然后就展示流水灯了，是吧？那是另外的事情了我们在这儿的话，那是不是可以先测一下呀？这个测试的话，其实是我是不是直接把它再读出来呀 ？read bytes 是吧？再把它重新做一个读取，那就0x00，然后 buffer，那注意现在就不是 size 因为已经清零了嘛，我就直接读11个吧，是吧？直接读11个字符读出来，然后我们 printf 做一个打印，是吧？那就是当前的这个 buffer 到底是什么样的？来一个$s-n， 然后把 buffer 放在这里。如果我们能看到的话，那至少现在就是这个串口的一收一发是没问题的，是吧？我们先测试一下这一个功能模块好，接下来我们做一个编译，然后接下来直接烧写进去。好，这边还是欢迎使用，大家知道。那接下来我得发，对不对？就按照这个要求吧，我们直接就发这个吧，133221到串口这里来做一个发送。大家看是不是发送完了之后也可以再读出来所以现在我们是正常能够收到的，而且可以正常写入到一方 Pro 的这个第一步操作是完全没有问题，我们实现了串口的下发和保存。